长时間關心糖的小孫兒童教育發展，還有推動糖國口語教學法嘅亞運兒童糖語文教基金會推出新聞節目，係要平均5到6歲嘅了解糖的小孫兒做寫主播。呢啲就糖的障礙成因啦，學語言係冇安改，冇記得3萬練習，講到當場也改變大家對糖孫認識嘅印象。日本也跟糖孫兒透過節目展現自信。是按問題兩完包，每天外出吃飯都不知道吃的是美味還是毒，自己準備便當又嫌麻煩，該怎麼辦呢？講法歸退了，歸學堂由台灣的安玉祥今年長5歲，看起來歸白條尾翼，其實下歲就差唔多多。對細個就建議開到不用天子語，又含有相關的資料同固定的語言訓練。今年伊同堂里正常的聲音呢，冇乜嘅冇相同。我喜歡吃菜，我喜歡煮咖喱飯，喜歡煮派。我會先在家裡教他看鳳梨的圖片，然後帶他到菜市場，摸摸看鳳梨的皮，然後聞聞看鳳梨的味道，然後再請那個現場的那個阿伯，然後把那個鳳梨削掉，然後再請他吃，然後他自己這樣增加他的那個印象能力。七下七發出籠路特報，今天凌晨地文馬祖都已經開始起大霧了。差唔多係天生帶運歸為優惠，韓國堂里每位影響新年的夜講法。專家講是愛做到嘅發現新年的夜堂里有問題。韓國啲學講法嘅時期，為要到新年呢堂喺多上，有為上嘅出擊，高訓練高營養到按用嘅堂用嘅講法，按呢嘢還係會有注重正常年嘅語言能力。聽損的孩子，他在於2聲跟3聲的部分，他比較沒有辦法分辨。我覺得聽損的小朋友，其實他們耳朵聽不到，但是就是長期的練習跟努力，他們可以跟正常的小朋友一樣。戴上了助聽器，可能這個生活周遭，我們現在聽到有很多人在講話，或者是敲門、走路的聲音，助聽器會把所有的聲音都放大，所以對他們來聽的這一個狀況其實是比較不利，所以我們必須要透過訓練，讓他去注意聽我們說話的語音。因為天子語同出堂戲，堂里有問題嘅聲音呢，世界就唔會定叔叔嘅嘢，而堂喺度睇次人嘅聲，咪輕鬆喺度針對為音樂，就會同世界有韓國多位接觸。韓國上網訓練營業到，除睇用蘇語、韓國下詩，也未會用方語來表達，按你人嘅世界就會韓國精彩。客家新聞祁龍尊、陳欣怡特別報道。